木工有什么职业病吗？分层，就是因为我们要磨嘛，也对磨的话会有分层。那这肺会不会不好？对啊，所以要多喝牛奶，让牛奶可以代谢。是哦，那你身体会哪里很不舒服？有一些人会，有些人不会。快木蛮特别的，快木比较油，脸啊、身体啊，对对对，跟隔天或者隔几天就会发现会长痘痘。哦，它是黏着堵住啊，对，然后你要吹也吹不人家洗啊，可是我们可能早上做一做，你到晚上才洗的，可能在这段时间它就已经进去了，慢慢堵塞这样子。哇，原来还有这种事，可是你现在皮肤看起来蛮好。可能你快木比较长这种有问题了，你就有问题了。